这是我没化妆的样子，这是化了妆加野生眉。看它有画没化的样子，原本的眉毛死板又不立体，化了野生眉后，脸的轮廓更立体，也更有神了。年轻放上去也不怕塌，卷翘持久，可以维持一整天，真的绝了。首先需要野生眉角，它能掩眉定型纤长等多种作用。它有45度角的刷头设计，可以轻松刷出根根分明的毛流感，增加眉毛的丰盈度。 野生感立马雕塑出来了，繁复啥也不怕结块。再用透明色加强定型毛流，让眉毛更坚挺有型。来看看对比 ，2D 平面眉毛立马拥有 3D 立体感，野生眉的精髓就在这。再给大家复习一次：第一步用深卡色往上刷出毛流感；第二步用透明的定型胶，让眉毛更持久，也更有型。简单又立体自然的野生眉就完成了。